首先谢谢各位媒体朋友们来到内湖啊，来到这么远了、啊。今天就是做饼干的课程，老师就是李静蕾小姐。那我们本来要合作的喜饼店，然后我们就后来没有合作了，所以那个时候静蕾就跟我说没有关系，饼干我自己做，所以今天就自己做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说真的吗？因为上次做给50个人忙昏了，那这次要做给270个人。反正西饼最主要就是要有诚意，那我想他自己亲手做，所有的亲朋好友就会感受到这个吧。那今天也是第一次他面对镜头跟大家见面，所以静蕾要不要跟大家打个招呼？大家好，我是李静蕾。还说什么呢？跟大家拜个早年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还有就是要谢谢粉丝们对丽红的支持，还有大家的制作卡片还有影片，祝福影片我们都看到，然后觉得就是很感动，然后大家很有爱，所以谢谢大家。对，那我就想问今天要做给270个人饼干的话，那大概要做上千个饼吃饼吧。对，所以我要先去忙了。那谢谢媒体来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新年快乐。会不会很辛苦呢？不会不会，开心。这些都已经是要做的完成，完成了，要进那个箱子。对，要进。那个金红先试吃嘛。我试试啊。我看你试吃。会。好会导戏。今天像这种场合就比较放松一点，对，而且他熟悉做的事情肯定没有像这种。所以当王太太有压力吗？还好。静红平常会跟你一起下去？他最近有开始一起下去，上次就有煮给火力全开大队吃圣诞大餐。对，所以两个人现在在赶进度，对不对？妈宝的进度。对，今天看到这么多媒体就以为要发片还是什么。那还早还早，那个也是年底了，但是对，这个就等于是其实很自然的一个情况，就是我们在做西饼嘛，做饼干，所以也欢迎大家等一下试吃一下静蕾的厨艺。静蕾，你跟丽红认识多久啊？这是很久了。是从小的歌迷认识他，喜欢到现在。也不是歌迷，就是从你不是歌迷吗？你怎么知道我的心？你只说你是我的歌迷。哦、okay。就是从对很久以前就认识。怎么认识的？交往的？我跟你讲，这些都是缘分的，对，今年就是去年就是有这样子的喜事发生，我就很开心，也很高兴有这么多粉丝们跟媒体朋友的祝福。最爱老婆哪一点？什么？你最喜欢老婆哪一点？太多了。两个人互动好像有点冰啊，没有牵手。哦，会牵手的吗？可能。第一次这样子，所以对，因为平常在私底下，其实我们都一直住在台北嘛，所以我们就生活比较低调一点，然后算是认识这么久，但是第一次在镜头前跟大家 say hello 这样子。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你们婚后的生活？
我觉得就其实跟婚前一样的，只是最近那个狗仔队比较多。对。都怎么叫他？就叫他们狗仔队了。不是啊。怎么叫啊？啊？对，就叫老婆吗？我们很多名字，很多名字。有哪些？对，哪些？很多都是网友帮我们取的，比如说，哎呀，这个会，其实通常在私底下还是叫名字，静蕾。厉害，就是在台湾生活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有这样子的感觉过，就是。平常出门不是很方便啊，就是随时会有一些被跟踪啊，或者被偷拍啊这种，那当然是不习惯。那也希望媒体朋友们也知道，我们也是很平凡的人啊，在过平凡的生活，然后我们也都很享受在台北的生活，就是出去便利商店啊，就跟大家一样。但是我想大家也知道，什么分辨得出来什么是娱乐新闻。什么是一些可能八卦新闻，然后什么？但是最主要是，我们希望出来是很感恩的，然后也谢谢大家，因为我知道绝大部分的粉丝们都是非常非常的支持我们，还有媒体朋友都是很支持我们，所以谢谢。最欣赏他哪些地方？很多，可以说一两个就。就是饼干好的，是不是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有优点，我知道。没关系，不用逼他了。娱乐动新闻，全场唯一真预言家报道。